爸。哦耶，宝宝爱爸爸。我选爸爸掉下去。选择谁？我选择妈妈姐姐。哦耶，妈妈姐姐掉下去。才不是，我救妈妈姐姐。妈妈姐姐去天堂吗？爸爸妈妈去恶魔门。哦耶！可恶，为什么要这样对爸爸妈妈？只有妈妈姐姐爱我们。平静的汉堡我拿走，书包我拿走，文具盒我也拿走。不要啊！走开！可恶，我不许你欺负平气宝宝。祝我生日快乐！家里只有一个人，好孤独。没事的，奥伦宝宝，我来陪你过生日，生日快乐！哦耶！我们就是喜欢猫猫姐姐，伙伴们，你们喜欢谁？